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1月25日，星期四。新一轮巴以冲突爆发以后，面对以色列对巴勒斯坦平民惨无人道的大屠杀，胡塞武装已在红海水域袭击和以色列有关的船只，来表达自己对巴勒斯坦的支持。在美国插手后，发射导弹打击胡塞武装据点后，这个规矩改成了袭击和美国及以色列有关的船只。胡塞武装控制的曼德海峡极其狭窄，陆地火力即可控制整个航道，而且两侧有大量浅滩，船舶航迹非常固定，且需要极其漫长的航行才能通过。为预防风险，很多船运公司绕开了红海航道，但并不是所有的航线都绕得开的，还有很多船只必须通过航海，因为绕道的话会导致航运成本最高暴涨600%。航运公司承受不起，于是为保证安全，意想不到的诡异场景出现了，堪比战狼红海版。这些必须通过红海的货船想出了五花八门的点子，而且越来越离谱。在美国轰炸胡塞武装前，就有货船把自己国际航运实时追踪信息的目的地一栏中的内容进行了修改，其目的地从一个具体的地方改为了和以色列没有关系。还有一艘船把自己目的地一栏的备注信息改为了全员中国籍。另外还有的船只把自己的船舶状态备注栏的信息改为了船员来自中国。在美军在红海发动军事攻击前，采用这种方式的船只全部都可以安全通行红海，只要表明自己和以色列无关或者和中国有关，就可以安全通行胡塞的控制区。但在美军连续对胡塞武装发动了5次导弹攻击后，红海的局势骤然紧张，胡塞升级了对货船的打击力度。1月15日下午4点，胡塞武装发射的导弹击中了美国货船直布罗陀鹰号。1月16日，美国壳牌和日本游船先后宣布暂停红海航运，至此红海的货运量降低了70%左右，但还有30%的船是必须通行红海的。因为航线特殊，绕行的费用贵到无法承受。这30%的船如何保证通航的安全？胡塞武装不傻，既然炸了美国的船，那就得拉上其他几位大哥撑腰。1月19日，胡塞武装政治局成员穆罕默德·巴基蒂在接受俄媒采访时公开表示，来自俄罗斯和中国等国的船只可以安全通过红海，在该海域航行时不会受到威胁。不仅可以安全通行红海，胡塞武装还表示自己会负责确保这些国家的货船穿越红海时的安全。就包括俄罗斯和中国在内的所有其他国家的船只而言，他们在该区域的航行不会受到任何威胁。另外，我们准备确保他们穿越红海时的安全，因为航行自由对我们国家也很重要。这是胡塞武装官方对什么船只可以通航红海的第一次公开表态，而且把自己明确定位成了红海航行安全的保卫者，但只负责保卫友善国家的船只。在这则新闻发布后，国际货船通行红海的行为再一次的发生了改变，变得极其颠覆三观。首先就是租船，直接租用中国的货船来跑红海航线，或者直接把手里的中国货船改为专门跑红海航线的船。很多国家的航运巨头已经这么干了。但改航运规划需要时间，租船更需要时间，而且中国货船有限，租也租不了多少。如何解决当下的问题？奇景出现了。根据全球船舶航行实时数据，原本均匀分布在红海航道上的船突然都消失了，整个红海航道变得空荡荡一片，然后大量的船只停在红海航道门口聚集在了一起，等一条中国船过来后，直接把这条中国船给围了起来，强行组队，以这条中国船为核心，组成了一个庞大的船队来通过红海。大型船只本来应该距离越远越安全，但在美国货船被轰炸后，其他的货船都紧紧地贴在中国船旁边，赶都赶不走。这是用中国船来保障自己的安全，距离越近，胡塞武装越不敢开火，因为怕误伤到中国船。哪怕精准命中了外国船，失控的货轮撞到了中国船也不好。我见过蹭饭的，见过蹭热点的，
第一次看到蹭船的。事实证明，战狼拍得太保守了。当时拍的战狼电影是举着中国国旗的汽车可以安然无恙地通过武装冲突区，但那只是电影。现实世界中是不仅挂着中国国旗的船只可以安然无恙地通过武装冲突区，甚至蹭在旁边的一大堆外国船只也可以顺便安然无恙地通过武装冲突区。美国利用美元霸权向全球收税，然后用这个税充当军费来维持国际海运秩序。可以说，国际海运秩序就是美元和美军霸权的基础支撑之一。所以，全球任何地方的海运秩序出现了问题，美国都会第一时间派兵干涉。但这次美国军舰开火之后，不仅没有恢复红海秩序，还把当地局势弄得更糟了。而且看情况，美国也没有通过扩大军事打击力度来恢复秩序的信心，只能和胡塞武装僵在那里。这个时候，中国的船只可以安然无恙地通过红海，这是因为在美国利用军事力量肆无忌惮地干涉中东的时候，我们中国不仅没有利用自己的实力欺压中东，还搞中东大和解运动，让互相敌对的中东国家化干戈为玉帛，赢得了中东国家的友谊和尊重，最终才得到了中国货船可以任意安全通行红海的结果。这个叫得道者多助，失道者寡助，这一点全世界都看在眼里，全都门清。胡塞武装的声明中已经很明确地说了，是确保中国及俄罗斯在内的所有其他国家的船只可以安全通行红海。但红海的货船们无论在修改船只信息的时候只填中国相关，在蹭船的时候只选择中国船，好像都没看到俄罗斯，也没看到其他国家那几个字。最近很多反思怪在网上要求我们中国反思，如果我们的货船被人打了，西方的货船安然无恙的通航，那反思怪是肯定会要求我们中国反思的。但当现实世界发生西方的货船被人打了，我们中国的货船安然无恙通航的时候，这群反思怪居然还是要求我们中国反思，我是真的无法理解他们的脑回路。不知道现在一群西方货船强行蹭船组队，依靠紧贴着中国船来安全通过红海的这件事，有没有让他们破大防？能不能让他们反思下自己？在红海危机和巴以战争问题上，中俄一直持公平正义态度，在联合国投票中始终和绝大多数国家站在一边，始终和人权和人性站在一边。就连欧洲都被不敢完全站在美国那边，因为美国和以色列在中东做得太过分了，实在是天怒人怨。然后中俄的自身实力也完全可以和美国分庭抗礼，让美国没有办法依靠自身实力来颠倒黑白。胡塞武装对中俄及其他国家船只的优待，也完全体现了中东国家对美国和中俄截然相反的态度。30年前苏联解体的时候，美国舰队可以聚集在中东地区进行狂轰滥炸，无人敢拦。但如今的美国已经今非昔比了。就当下的局势而言，美国如果敢跳进中东这个坑里去，那必然会直接陷在里面出不来了。所以美国不敢真正攻击胡塞武装，但迫于形势又必须用导弹轰胡塞几下子，在那里僵着不敢动，持续掉面子。但掉面子总比陷进去了掉里子要强。美国也不傻，现在的情况是美国不敢打中国船，胡塞也不打中国船，红海航道变成了美以之外国家的航道，甚至可以说是中俄的专属航道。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蹭船行为肯定会反复发生。觉得安全声明还不够保险的外国船都会贴在中国船旁边来通行红海。既然赶都赶不走，那是否应该收点费用？毕竟巨型货轮贴那么近是真的有点风险。多谢观看，欢迎各位小伙伴订阅、点赞、评论，并转发给更多的小伙伴，非常感谢。让我们和我们的国一起逆袭。